发生交通事故，车头被撞击，导致前面受损。如果这个时候开的话，会使发动机受损吗？今天我们就来看一下。前2天一位网友给我留言说，他的车子不小心撞到了自家墙上，导致车头前面全部受损。问我这种情况下车辆还能不能开？如果开的话，会不会造成车辆的第2次伤害？所以今天我们就了解一下车头受损的情况下，看哪种情况是可以开，哪种情况是不能开的。首先，我们把这台车的保险杠给拆下来，给大家看一下里面的结构原理。等一下大家就知道哪些地方受损后会导致发动机严重损坏。现在保险杠给拆下来了，可以看到保险杠上面只有2个防护灯，没有其他什么东西的。也就是说，就算把整个保险杠给撞坏了，也不影响车辆正常开。再来看这里有一根防撞梁，它的作用主要是起到一定的缓冲作用，并且在一定程度上保护里面这些部件，减少它们的受损。这个防撞梁我们也把它拆掉。现在外面就看得更清楚了。首先最外面这个是空调散热片，然后中间这个就是水箱散热片，然后水箱前面这2个就是电子扇了，它是给水箱和空调散热片散热的。最里面的话就是发动机和变速箱这些了。通过这些部件我们可以看出来，只要是不把水箱、水管，然后电子扇这些撞坏，它都是能正常开的。因为水箱里面的防冻液还有电子扇这些，它是给发动机冷却散热用的。就算这个空调散热片被撞破，里面的冷媒泄露出来也能正常开，因为它只是管冷空调这块，它的损坏只是会导致没有冷空调。但是如果水箱和水管破裂，就绝对不能开了，因为里面的冷却液流出来之后，发动机就没法散热了，很快就会高温。但是我还见过另外一种情况也不能开，就是车辆撞击后，保险杠防撞梁由于变形，把空调散热片、水箱还有电子扇挤到排气管这里来了。虽然空调散热片和水箱都有些变形，但是没有破裂，只是电子扇这个框架这里由于损坏，卡住液能不能转动而已。像这种情况也是不能开的，因为温度上来之后，电子扇无法正常运转，所以就无法散热，发动机很快就会高温的。所以车辆发生交通事故，车头受损后，在没有拆保险杠的情况下，我们判断车辆能不能开。首先我们可以查看地下有没有漏防冻液，如果没有漏的话，就说明水箱和水管没有破裂。接着就打开机盖，查看电子扇这里能不能够被转动，看有没有卡住。如果这些都没有问题，我们就放心开去维修就好了，毕竟叫个拖车过来也不便宜，你们说对吧？